一个拜六礼拜，各县市拢有不同的元宵活动。伫咧中华鹿港，就有一个少年的庙主鬼，叫做施信廷。伊对4年前开始就咧办灯会，伊今年嘛发挥伊设计师的专长，先做出一座高鱼花灯，对民众做花迎花灯洗老街，望讲会当透过这个活动，甲以前过节传统保留落来。 闹热的鹿港老街出现2只鱼仔造型的高仔灯，真摄人目。民众嘛赶紧摕手机出来翕相。这2个高仔灯的设计者都是伊，鹿港玉区宫的主委施信廷。今年龙年，所以想讲鲤鱼跃龙门，安尼做一只鳌鱼。这只鳌鱼有一个特色，就是伊的头顶有一个魁字，因为魁星会独占鳌头，有魁星剃头嘛，所以伊迄踢斗的7星斗，我就来画伫胸前。 本业是平面设计师的施信廷，4年前开始伫玉区宫举办灯会，因为这过去是鹿港做生意的水路，所以伊设计鱼仔造型的高仔灯。今年阁互民众迎花灯设鹿港老街，写袂少人来参加。鱼仔这个灯啊，我是头一摆看，是真古锥，非常的趣味。蛮新颖的，就是没有像想象中的那么传统的那种感觉，就是有加入一些比较年轻的元素这样子。 施信廷表示，鹿港元宵节有球灯、软灯卡的传统，伊利用家己设计功夫，和节庆活动结合特色的高仔灯设计，希望保留过节的风俗，和更较侪人感受传统文化魅力。记者杨淑静，中华报道。